台风逐渐靠近台湾，云林县林内乡种植的木瓜正值采收期，农民一听到台风要来了，赶紧采收，希望降低灾损，同时也绑上竹竿，加强树干的支撑力。另外呢，香蕉农也担心台风，但他们架的不是竹竿，而是铁杆，希望可以抵抗强风侵袭。 走进木瓜园，一颗颗青色木瓜结实累累，现在正值采收期，无奈碰上台风逼近，农民只能抓紧时间，赶紧抢收。这样会当收啊？系啊，真济啊！安尼对晒啊，对不对？啊，用电头容易啊。云林林内乡盛产木瓜占地300公顷，占全台的1/10。每年8到10月是盛产期，如今挑台风靠近，农民除了加紧采收，同时也绑上竹竿，加强果树支撑力。惊风惊水啦，惊芒啊破去，惊木瓜倒去。 所以拢爱个固定好，芒啊爱用锁啊，拢搁较牢硬。不止每棵果树绑上竹竿，往室外层再多绑上几条绳索，加强防护。同样担心台风的还有香蕉农。 钻地机打洞同样是架竿护树，但架的不是竹竿，而是铁竿。阮即摆就是咧加强在挑啊吼，就拢加强一支落，这风台来吼，真少道路挡袂掉。你就爱甲顾好势，台风若来吼，算是一挂伊技术这会起哩。原本每棵香蕉树已经有1支铁竿，现在再加装1支。农民说，目前香蕉果实大约5分熟，每公斤批发价只剩7到8元。如果再受台风影响，几乎是血本无归。农民只有赶在风雨前夕，想尽办法抵抗强风侵袭。结果真云林操报道。